今天继续和大家分享 B 型房车的制造过程。首先要声明，这是制造，不是改装。那制造和改装到底有啥区别呢？我认为很大的区别在于标准化上，这是大师标准的房车生产线。那标准化会带来什么好处呢？我感觉产品会更稳定，故障率会更低。其实老王对自己的房车挺挑剔的。今天重点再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些钣金开口、钣金表面如何处理，贴指针板有没有用，还有这个切了一根加强筋对全车有影响吗？上一期很多朋友看车身做了切口，那这个钣金需要处理吗？会不会时间长了生锈啊？对，需要处理的。这些封口裸露金属的部分全部要重新打密封胶，然后像这些特殊的位置呢，还要做黑胶的加强。每一道封口都要把裸露的金属屏蔽掉，这也是汽车生产的一个标准化流程。所有开过的口一定要用胶封住，不能裸露的钣金露在外面。当然呢，房车厂封的这个胶啊，肯定没有主机厂生产线上做的那么漂亮，但只要动作做到位就可以了。我们主要是为了防腐，效果是不打折扣的。车身开口处理好之后呢，就要进入到保温隔音阶段了。现在这贴的一条条的是指震板，记住，这是指震板，不是隔音板，它是改变声音频率用的。然后指震板呢，没有整铺的，这不是在偷工减料，它需要裁成一条一条的去往上铺。因为不同的位置啊，不同的宽窄是为了调整这个声音的频率，有没有效果呢？我给大家实测一下，这是贴完指震板的声音，我再带你看看没贴的，这是没贴指震板的声音，大家听到区别了吗？指震板不是消除噪音，而是要改变噪音的频率，它会听着更深沉，而去掉一些高频的噪音。这有什么作用呢？例如雨点打在车上的声音，在路面上的噪音，以及一些颠簸呀、震动等等，它会整体压低噪音高频的那部分。所以指震板有用吗？指震隔音非常有用，但指震隔音的水也很深。指震板的水其实非常深，分好多种材料，不同的价格。我们这回用的呀是丁基橡胶的，真正丁基橡胶，但这个厚度呢算是合格，但并不算很厚的。大家知道我之前在小瑞风用的大能材料，一个商务车采购原材料就花了5000元，所以适可而止吧，好用就行了。当然材料一定要正规，很多人总担心这个指震板会不会有环保问题啊，会不会说有味道啊？如果用沥青的，真是那样；用丁基橡胶的，一般都没大问题。另外啊，这个指震板也不是说晚上一贴就完事儿了，最后呢还要用这个小滚轮给它完全的压实，让它和钣金完全结合上，它才会改变声音的频率。所以你看，很多人说做指震没有用，你的材料到位了吗？施工工艺到位了吗？这个里面的水比你想的深。上一期视频里很多看得特别细致的朋友说了，你为什么切了一根加强筋呢？对，这是为了增加后盲窗可以外拓15厘米左右。对于这种后置横窗的车来讲啊，如果没有这个盲窗，那它的宽度只有1.7米左右，加了盲窗呢，大概可以做到1.92米到1.94米。一根加强筋就这么被牺牲掉了。那这根加强筋切掉了会有影响吗？会有影响，但是影响并不是很大。我们怎么做测试的呢？我们会把这个单胎举升起来，让车体一面抬起来，然后看看这个车门能否正常的关闭。因为这个车体一旦变形啊，这个车门是关不上的。熟悉轻客的朋友都知道，稍微拧一点，它都关起来不那么顺畅。随着我们重创的这20多台 B 型房车上线生产呢，未来1个月我将给大家完整的记录 B 型房车的制造过程。如果你对哪部分制造工艺感兴趣，也可以留言，我分享给大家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